今天呢，我们介绍的是指数率。好，来，那在介绍指数率之前，我们先看一下几个例子。好，来，这里2乘以2乘以2，三个2相乘，我们叫做什么？叫做2的3次方。好，三个2相乘，这里写上2，然后呢，一个2，两个2，三个2乘以3次，它叫3次方。哦，这个读作什么？这个读作2的3次方。好，再来-2乘以-2乘以-2。好，它连续三个-2相乘，它叫-2。哦，这个刮弧哦，乘以几次？一次、两次、三次，所以是几次方？哦，它是3次方。所以呢，它叫做什么？这叫做-2的3次方。所以呢，我们说像这种相同数字，它的连续的乘积，写一下，数字相同数字相同数字，它的连乘积相同数字，比如说2，就乘上2乘上2，都是一模一样的数字。例如-2就乘-2乘-2，它是一样的数字哦。好，相同数字的连乘积，然后呢，它写成这个样子。这里刮弧里面写上数字。然后呢，这里它的右上角写上次方。好，这样子的方式，我们就说这个数字的这个部分，数字的这个部分，它叫做底数。我们给它一个专有名词，它叫做底数。然后次方的这个部分呢，看它乘以几次，乘以2次就是2次方，乘以5次就是5次方。那次方的这个部分呢，我们给它一个名词，叫做指数。好，那这个数字的部分，我可以填上2啦、-2啦、3啦、5啊，也可以填上1/2。我们再多举几个例子哦。例如，比如说1/2的4次方，它是什么？是不是就是1/2乘上1/2相同数字连乘，然后次方这里是4次方，所以是乘以几次？就是乘以4次，再乘以1/2。所以呢，乘起来2乘2乘2乘2等于16/，分子呢1乘1乘1乘1，叫做16/1。好，然后呢，比如说3/-1的4次方。好了，那这样不要4次，3次好了，好吧？来，这个时候它是多少？它是不是3/-1乘上3/-1？相同数字乘以几次？这里是3次哦，所以就乘以3次。好，所以呢，分母的部分3乘3乘3，是不是27？对不对？那分子呢-1乘-1乘-1，3次哦，所以是得负的，得到-1。
所以1/3括号的3次方，它是27/-1。那这个地方有没有需要注意的呢？有。来，现在列几个东西是同学一开始接触指数的时候最容易搞混的地方。我们举几个例子哦。来，第一个，2的3次方，它是不是2乘以2几次？3次嘛，所以是不是连续的2乘以3次，对不对？那2乘2乘2是不是得到8？对不对？好，那如果现在前面2的3次方哦，前面加上一个负号呢，是不是表示2乘2乘2，先2的3次方，前面加一个负号，对不对？那2乘2乘2，它是8，前面加个负号，是不是就等于-8？所以2的3次方前面加负号，它等于-8，对不对？好，那-2括号的3次方呢？括弧里面是写-2哦，所以我这个数字是写-2哦。所以我是-2乘以-2乘以几次？一样3次方，所以乘以3次，对不对？好，那-2乘以-2乘以-2，乘以3次，所以我的正负号是负的哦。那数字的部分呢？2乘2乘2得到8。好，所以2的3次方前面加负号，算出来它的值是-8。-2括弧3次方，它是3个-2相乘，也是-8。这个地方比较不会有问题。但是后面这个例子呢，来，今天如果是2的4次方，它是不是一个2、2个2、3个2，4次方嘛，是不是4个2相乘？所以乘起来它的值是不是16？对不对？但是如果前面我加一个负号呢，是不是等于我先4个2相乘，前面再加一个负号？那4个2相乘等于16，前面再加负号，是不是等于-16？对不对？好，那下一个呢？今天如果是-2括弧的4次方，那它等于什么？是不是1个、2个、3个，是不是4个-2相乘？对不对？好，那4个-2相乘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所以正负号的部分就是正号。然后数字的部分呢，4个2相乘，它是不是等于16？对不对？那这个地方同学就容易出错咯。2的4次方前面加负号，它的值是-16。然后呢，-2括弧的4次方，它是16哦，是正数哦，是正的哦。所以当我的次方是奇数的时候，3次方、3次方，或者5次方、7次方、9次方，这时候前面这个正负号，它前面加一个负，或者是-2括弧的3次方，通常同学不会答错。记住哦，它的意义是不同的哦。但是到了偶次方的时候，比如说4次方啊、6次方、8次方，这个时候2的4次方前面加负号，我出来的答案它的值是负数哦。然后-2括弧的4次方，偶次方，-2括弧的8次方，-2括弧的10次方，它算出来是正数哦。那这个部分是同学刚接触指数的时候最容易出错的地方，那一定要注意。